现在稻子收割之后，稻田里面全部都是家八哥，已经看不到麻雀。以前6、70年代全部都是麻雀，现在我们乡下这里是台西的稻田，全部都是家八哥的天下。家八哥我们这里称为咖铃，大家可以看到电线杆上面全部都是家八哥。刚收割，现在是112年7月25号。